進入老年，我猜不必一個看門走。常看見你作狀似入了某某被我躲翻解憂，就似是戰友，同樣內裏開始生鏽，疲累有如殘破機器，有點失手，男士彼此摸透，信你也似我怕被揭破，心底裏痛什麼？其實有權難過，病到想發作，何時不敢釋放？還療膚水儲起了太多，男人偏愛內控撞浪，像個灑脫兩看，安好的強壯，眉頭緊深鎖，原來口帶有優勢赤裸，男人何妨大明大方，或有悔恨過放下過感觸夠多，有知覺隨便講，世界難料也想討厭，有幾多情幾多串，沒法說，既然有些故事如實，究竟已寒暄，慣了膚水儲起了太多，男人偏愛內控撞浪，像個灑脫硬漢，安好的強壯，眉頭大